加速步、减速步，啥意思啊？这都不懂，问你加速还是减速？跑酷当然是加速呀！我去，糟了！你可真是大聪明啊！不看标题吗？是勇士就下山100层，减速 buff， 这下山实在太好用了。那也不一定，加速下山更快。看我一口气冲到山顶！哎呀，刹不住车啊！呵呵，下山的路全都是陷阱，还是减速 buff 好。这下山的速度正适合，不慢不快，走得自然不急不躁。哎呀妈的，下山速度加速 buff 完全刹不住车，让你得意抢加速。我建议你啊，摁前进来走，这样子就能像王八一样的速度。你才王八呢！哎，不过也只能当王八。哎，怎么还有加速带啊？糟了糟了，没瞄准，直接扔地子上了。哈哈，这下我的加速 buff 好用起来了。自带速度加下山速度，再加传送带速度，直接跳过地刺，完美！糟了，到我的不好使了。这减速 buff 影响了起跳速度，起跳一定是会碰到地刺的。嘿，看来还是加速行。啊，又来了这种岩浆迷宫。看好，加速和减速各有利弊，这种地刺一定要找准位置，就稳稳起跳。呼，死了几次，可算是过来了。岩浆迷宫又是我的回合。和毒液一样，脚准方位，按正常的步伐走就行。可恶啊，我又要像王八一样走了，哆哆嗦嗦的。阿大，妖精你挡我路了。我去，表妹你有病啊，不能先等我先过吗？真是的，又得从头开始。我哪知道你这么弱不禁风的。明知故问，你不也是一滴血吗？不然哪用哆哆嗦嗦啊，你这就是成心的。你那死亡的字条写得清清楚楚的，是不慎不慎啊。哼，懒得理你，我得好好观摩我的路线，稳扎稳打的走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喂，妹妹，你又在路口，想干嘛？飘姐，我是想提醒你，冰块滑，注意安全。你离我远点，这是最大的安全了。好，好，别怪我没有前面线，那我只能到山底等你呢。你只是跑得快而已，又不是跑得稳，还是我靠谱，基本上没啥失误的。你看，直接冲到硫磺金沙上，蹦一下，直接甩甩入降。我只是不小心踩中加速带，这次我熟悉路径了，看我表演就行。冲啊冲啊冲啊，冲得猛吧。哎呀，呵呵，猛，实在太猛了。他喵的，我都没踩中，都喷我起来，这硫磺金沙有毒。我看你呀，瞄准的踩，蹦蹦床玩多了吧。哼，我以为踩了会更快而已，快走，别挡我路，不然我又要。好好好，你个大公主，这减速 buff 配得上下山速度，简直完美，躲避金鸡墙，手到擒来。哎呀，他喵的又刹不住车。呵呵，这表妹冲的是快，可是一追到我身后，这人又没了。一句话，下山还是得慢呐。下山千万条，慢是第一条，下山不规范，这亲人两行泪。本姑娘就是要快，看你哆哆嗦嗦走，我一下又追上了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追上了一下又完蛋了，这仙人掌怎么明显都没看到嘛？明显的锤子，怎么还有内线的？我到前面才看到。所以让你摁前行啊，非要冲冲冲！这这这，哼，只能说年轻人真有冲劲，还是我这种老年走法。最密集的仙人掌，我也能够从中走出一条最安全的线路。表妹，你得好好跟我学习呀！嘿呦，哈哈，打脸来得如此之快，没听说过吗？狮子来了，跑得慢的都是死得快的。可恶，被表妹这么一比喻，我也开始有点急躁了。又失误了，我得稳下心来，还得慢慢的走。我后面又没有狮子。是没有狮子，但有鬼啊！快跑快跑！我的妈呀，吓死我了！还好这鬼仇恨都在表妹呢，我就可以放心的走。对对对，千万不要回头！哎呀，都叫你不要回头的啦，现在就一只鬼，不怕。表妹，你咋又这么急呢？一只，表姐你在逗我呢，看看后面。我去啊，这么多！可怜的表妹，仇恨都在你那里，我可以舒坦的走。臭表姐，世上哪有什么岁月静好，只是有人替你负重前行。快快快，跳到这头石器就安全了。知道了知道了。哎呀，他喵的，气死我了，又得被鬼追一番，还好速度还可以，要
钥匙表姐不知道成了多少的盘中餐。这鬼被弹回去，那我们下山的路也不用再着急啦，稳稳地跳过头石器，看到山底了，冲冲冲！哎呀，我去，好家伙，有断崖！可恶，臭表姐，我又把你顶了一坑。都说你别急的啦，跟在我身后，你踩坑不就少点了吗？你这老年不凡，我青年不凡，等你等的花都谢了。哎，表妹，快停下，快停下！什么什么？表姐，你说什么？我去，有包包蛋！臭表姐，你干嘛不说有包包蛋？我不是让你停下了吗？嘿，在表妹的开路之下，最后顺顺利利的到达下山。表姐，不是我吹啊，你这下山成功有80%是我的功劳。好好好，辛苦你了，星星都是你的。